曾经火遍全网的网红三件套啊，大肠。它这个里边是处理的非常干净的，把里边的油都去了，就即使你们吃不了腻的都可以吃，看，特别干净啊。苹果，这是猪肠包羊脑啊，包猪脑。多能研究，太烫了，羊腿肠，很多都主播都说它特别油，这个是处理过的，看没有多少油。